本省中部的一个空军基地里，一阵阵战斗机引擎的呼啸声划破了初夏的长空。一批 F-164 全天候战斗机正生火待发，穿着橘红色飞行服的空军健儿正在机舱内做起飞前的检查。所组成的威力真菌机群就要起飞了。那我从官校毕业，将近十年的军事生涯，如今我已经是一个战斗机飞行员。我深信今天我已经有这个能力来担负防卫祖国的领空的责任。我相信只要在我军旅生涯当中，我必定尽我一己之力负责防卫领空的责任，使我们的国家全国军民都能安心的工作在自己的岗位上。我们部队的主要使命是担任全天候防空拦截，不论白昼夜晚，天气多恶劣，我们部队都有把握绝对能够拦截击毁来犯的匪机。这些年来，我们部队在各级部队长领导下，遵奉总统金国先生的指示，部队战力已经达到最强盛完整的境界。我们保证先总统讲功光复大陆国土的遗训，一定可以在我们手里完成。近年来，空军致力发展尖端国防科技，发挥了自立自强的群体智慧，克服了客观条件的限制，先后设计成功并开始生产中型运输机、喷射战斗教练机和各型精密电子通信仪器，使得空军的战力不断提升。蒋总统金国先生一向对空军的期望很高，他一再勉励空军官兵，战备要力求精纯，训练要力求强实，战技要力求熟练。从空军历次的实弹炸射演习，以及和其他军种配合的迅雷演习、探光演习当中，我们都可以清楚看到空军健儿的优异表现，的确不负总统对他们的殷切期望。国四年航空救国四字训勉国人学生的主要科目，在飞行教官的谆谆教诲下，从基本的介绍号教练机到 T-33 喷射教练机，随着飞行时速的增加，飞行技术也逐渐趋于熟练，战技也随着高超。而一个飞行学生要成为一个智勇双全的飞行军官，除了基础教育之外，更需要在部队中接受在职训练，学习各种科目，熟悉在各种天候下起降，这些不只是纸上谈兵，更要靠经验的累积，要靠不断的磨练，也唯有这样不断的严格磨练，才能够成为一支战无不胜、攻无不克的空中劲旅。一位空军飞行大队的主任王止戈上校指出，每一位飞行员在训练的时候，都要认定我们敌人的飞行技术是全世界一流的，我们要战胜它，就要从各方面去超越它，而且要远远地超越它。所以在训练的时候，每一个科目、每一个状况都要做极为严格的要求，不但要炉火纯青，甚至要比炉火纯青还要好。
空中剑法训练，要求的是弹弹命中目标。空中大射，要使飞行员个个都成为神枪手，唯有这样才能够无坚不摧，无敌不克。夜航训练是我空军反制作战中最重要的手段之一，不论是夜幕低垂或者是晨光初起，空军健儿都在台海上空执行着保卫领空的神圣任务。他们配合台湾各角落的空军雷达和战管雷达，一方面完全掌握匪机动态，一方面保持高度警戒，完全掌握机间。空军警戒战备是全面性的、整体性的，在实时备战的要求下，不论任何时间，只要接到作战命令，飞机立刻可以从各个基地在最短时间内升空拦截、攻击敌人。这个时候所凭借的就是平常的严格训练了。目前我空军健儿可以说个个都是艺高人胆大，充满了信心，也都有能力再创814更大的光辉。空军在前提学长创下814辉煌的战果，我个人感到非常的骄傲。今天我是中华民国空军的一份子，只要上级赋予我的任务，我有这个决心，也有这个能力去达成任务。更希望在未来的反攻胜战当中能够创下更辉煌的814。首先我感到非常的骄傲，身为中华民国空军的飞行员，秉承着过去剪桥的精神，在过去30年来，我们先期的学长替下了不少光荣的战绩，相信不管在此时或在以后，我空军秉承着我优良的训练与战绩，必能造成绝对的空优，共匪只要胆敢来犯，我必然给他迎头痛击。为了因应需要，我空军成立了反潜部队，是敌人潜艇的克星。在我海域上空，反潜机不断地侦测敌人的潜艇，使敌人潜艇无所遁形。只要匪潜艇胆敢潜入我海域，就会立刻被反潜机发现，然后标定位置予以围剿攻击。目前的喷射战斗机是精密度极高的科技产品，如果要飞机随时都保持高度的作战能力，就有赖后勤修护的高超技术。在严师出高徒的教导下，从空军机校毕业的同学不但承接了老一辈修护人员的技术，在优良的教学设备下，使得修护的知识与能力更为高超，完全做到了为飞机的保姆的要求。所谓空战出英雄，地勤一半功，为了保持飞机高度的安全性，修护人员不分昼夜，尽心尽力忙碌着排除飞机故障，他们的牺牲奉献就是革命精神的发扬。由千万个零件组成的战斗机故障在所难免，如何在最短时间内迅速确实地排除障碍，就要靠他们的高超技术了。特别是电子装备必须时时加以修校，以保持100%的精确度，确保飞机最高战力。地勤人员为了配合任务，也是不眠不休地检查维护，加油挂弹。修复人员和地勤人员都是空军的幕后英雄。
空军总司令郭汝霖上将在空战胜利47周年的今天，勉励空军全军官兵，绝不能够满足于现状，要更精进、更努力。对于空海岛作战，更仰赖空军制敌于千里之外。空军弟兄在庆祝814胜利47周年的同时，人人都珍视这光荣传统，勇猛精进，矢志为国家牺牲奉献，打第一仗，立第一功，以达成早日光复河山、拯救大陆同胞的历史使命。